Hello， 全国的投资朋友，大家好。在本周的行情哦，应该让很多前一波有点信心不够的投资人，应该有慢慢的相信我们过去跟各位所谈到的论点，也慢慢的，看着台股啊，其实跟我们分析的一样，就是说季线在昨天是一个突破，好。那其实在礼拜一的节目前线百分百的节目你有看的举个手一下，在礼拜一。那时候礼拜一啊，我在前线百分百的节目啊，我是负责那时候分析整个大盘的格局。我跟各位谈到外资的动作，期现货的一些筹码的变化，配合整个技术面的价量结构，我们在这一天跟各位谈到，这个过季线非常有机会。果然在这个礼拜，台股已经攻破了季线。那季线为什么说这么的重要？或者以现在形态来看呢？为什么市场会认为过了季线整个行情的发展会更为乐观？因为八月已经打了一个大底，好像有点那种两只脚的 W 底的味道。那这样是很标准的，技术面突破颈线的一个转强攻击盘。那原则上形态的架构是从底部转强的话，我们更没有理由，在这个地方你跟我说，老师这个地方不能买股票，这个地方要观望。有些人真的观望太久了，你想想八月份啊，八月份说真的，这个行情上上下下很折磨人。但是我们过去在八月份，我一直跟各位讲，这可能是今年下半年最好的买点，因为是川普又在 Twitter 放话的利空，从10994的七月底跌到10180。我在那一天10180，我还讲，这很有可能就是今年下半年最好的买点就在这里。时间过了一个月，看起来这个盘势跟我们当时预估的走向是一致的。10180没有跌破，指数不断往上拉。或许在这一个多月当然我们陆续有很多我们的新的会员都已经慢慢的加入我们。我觉得这是很好，代表我们过去的分析，我所跟各位谈到的得到验证之后，大家也认同。当然还有一些可能还在犹豫，我从10180看到现在已经今天10700多点了，差了600-700点。很多投资人心中最大的问题一定是说，那我现在进场是不是太晚？我讲的没错吧？如果你现在还不敢买股票的，你是不是会觉得现在进场是不是太晚了？我说，那关键是不是在于你进场的时间点的早晚，而是你进场所买的标的才是重点。而且，当一档个股的趋势确认之后，往往这个波段的涨幅有时候很吓人。我举例说明，就是说，只要你愿意跟上来，绝对是不嫌晚。我只怕你一直在等待、观望、犹豫不进场，我只怕你是在这个地方是观望的投资人。因为第一个，随时都有底部的个股会起涨；第二个，就像我刚刚谈到的，当一档个股的趋势多头成立之后，它的涨幅不是你预设立场能够。网龙今天来到多少？100.5元。我们从30几块介绍给各位，很多人说4、5月看到它40-50块已经来不及了，6、7月到50-60太高了，7、8月回撤之后，很多人说转弱了，它可以涨到100.5。那你说还有没有高点？你说不要，我们不去猜，我只给各位看，
当一档个股它的多头趋势确认之后，随时都有上车的机会，我只怕你不上车。当然一定很多人说啊，老师那不要再买这个，不要这个都过去式了，是没有错。我只是举例给各位看，我们接下来布局的个股就是要走这种多头模式的，它是能够涨一大波，有基本面支撑，所以你不用害怕说，哎，我现在进场买股票是不是会怎么样？会怎样？我们从今年三月份网龙我们介绍的时间点看起，它从三十几块涨到一百块，你不要被大盘影响哦。今年三月我们来看哦，同样的周期，今年三月大盘在这，过了半年大盘还是在这，指数其实没有动，就在一万点上上下下整理。但是一些好的股票它是喷出去的，所以我讲关键就是在选股。如果说 你在这一波没有选，应该怎么讲啊？很多人会不知道怎么去买股票，真的。比如说最近很热门的 PCB， 好，我知道昨天很多人去追耀华，今天就套牢，但是我不会带你买耀华，你放心，因为它已经大涨了一波了。我说我不会带你去买它，有很多好股票，就像我们之前介绍的，类似网龙这一种，还在底部，根本没有人注意到它。但是我说它会是未来的明日之星，对不对？半年前我们讲网龙真的很寂寞，我讲网龙大家都一点共鸣都没有，没有人有反应，游戏股大家不喜欢，甚至游戏股只知道股王星象，结果现在全市场大家讲到游戏股第一个讲的就是网龙。各位懂我的意思吗？我们不是要去追逐跟着市场随波逐流，什么热门就买什么，什么东西强就买什么，不是。我们是看未来的产业会强的个股我们去买它，现在的价值被低估了我们去买它，这个是我们股海淘金团队操作的一个道理。所以我希望各位从我们这过去以来的分析啊，你会认同我们的做法。因为我知道真的 这几天很多人去追耀华， 有买耀华的举手，或者你身边的朋友有买耀华的，或者华通之类，或者像前一波的双红的举个手。我知道很多人是有去追啦，双红散热嘛，前一波很热门，很多人追在这边啊，高点啊，现在套牢了。耀华昨天很多人去买，今天又套牢了。但是你会发现这些热门股我不喜欢跟各位讲这些东西，因为这不用我讲，你看新闻看报纸看网络每个人都在讲，我不需要我讲。我要跟各位讲的是下一波的一个趋势的走法。还记得我在八月底的时候我跟各位讲九月十号之前会走一个叫基本面的行情，走营收成长的，还记得吧？我一直强调要走基本面的行情，最近都是反映在什么营收好的股票它会带头冲，对不对？我们都预告在前面，就要走一个基本面的行情，营收好的股票带头冲。你看最近涨的是不是都是营收好？很多都是啊，营收不错的哦，像今天的我早盘在非凡谈到的，像是原相营收创高，有没有这一波也拉起来了？今天在大涨。有人说再带赚一波，这一波绝对没有问题啊！我一定会带各位再赚一波，尤其在年底之前，像九十、十一、十二，还有四个月。其实这四个月我们已经拟定好整个操作的一个规划蓝图了。我所谓的规划蓝图是什么？就像我在九月份的规划蓝图，我是跟各位谈到，九月十号前操作的叫营收成长股，接下来要操作法人做账，接下来第四季要走财报、基本面跟旺季行情。好，我先大概点出来，只是说细部的做法，这个是我们会带会员去做。我先把整个轮廓先告诉各位，
你要怎么去拟定好整个大方向？九月十号前是营收做账，接下来财报，然后旺季题材，这是九十、十一、十二月的一个操作的 tempo， 就是这样子。因为很多人为什么做股票掌握不到一个方向，很容易今天听名牌，听谁说哪只股票好去买，看报纸，哇，最近突然很热门讲 PCB， 全部一窝蜂跑进去买。我讲一档个股，大家都是最好的见证人，4989的龙科，真的现在全市场又突然很多人在讲上游的铜箔，金居跟龙科。你还记得在八月初那个时候，金居也是打到低点的时候，我在直播的节目，我公开跟各位讲，我说他是最被低估的，真的有印象的，你要给我们团队一个赞。那个时候就是台股来到10180的时候，不要讲股票它会好，根本没有分析师敢跟你推荐股票。我在直播的时候，我跟各位讲嘛。金居，因为上游的铜箔基板全部都涨上去了。我说更上游的原料，这个产业的一个联动性，它是在一起的。落后补涨的铜箔的族群就两档，一档金居，一档叫龙科。那时候我先跟各位讲8358的金居，从31.2块飙涨到今天高47。然后我们讲完之后，外资投信才开始买，大家绝对有印象。有影响记得要按赞加一啊，我觉得大家都是最好的一个见证人。为什么这个直播要这么努力的做给投资人看？因为我觉得在这样子的方式哦，才可以帮助到各位，你会看到不一样的东西。然后金居是不是涨上去之后，应该是一周还两周前，我跟各位谈到这一档是4989的龙科。有机会的话，我们再把这个相关的这个影音剪辑给各位看。我们绝对是预告在前面的。当这些个股其实都还没有起涨之前，我们先跟各位讲。我记得大概一周还两周前，我跟各位谈到龙科，我说金居已经喷出去了，另外一家做铜箔的公司还没有涨的，就是4989的龙科。你看龙科这几天，这就是很标准落后补涨。从23块涨到29块，你去买它，好，我当然不是现在推荐各位去买，好，我先给你看哦，它修正了这么久，是不是在低位接市？我说现在你说你不敢买高档股，我说很正常，而且我也不会带你去买。你看这些低档股修正了这么久，它会喷出去，好，它有喷出去的道理在哪里？这基本面我跟各位谈过。5G 的一些铜箔材料，好，这基本面我今天不多谈，我是要给各位去看现在的台股的架构就是这样子，它就会有一个很良性的轮动去做一个补涨。哦，游戏股也是啊，前一阵子大家都在说星象好，没有人说网龙，结果现在网龙是最强，它会轮流，人人有机会，只是说大方向产业个股。你要先挑对，好，你才有办法掌握接下来的这个我们讲主升段的行情。所以，当你认同我所跟各位所阐述的一些观点，好，台股站上季线是多还是空？各位回答我。好，我前面已经讲这么久，好，多嘛，对不对？是多还是空嘛？季线是一个我们讲关键的多空分水岭，黄色的这一条。八月份在打底，你不敢买，没关系。因为你说老师，我很怕它会继续跌哦之类的。我讲那 OK， 但是都已经站上季线了，你还没有理由告诉自己说啊这个地方不能买股票，绝对不是。站上季线之后，你更应该买股票。因为趋势走多之后，我们这么讲好了，做多赚钱的速度跟几率是更高的。因为前面在打底，它可能还在做整理，那一旦站上季线之后，就是多头
多头行情。多头行情在多头主导盘面的时候，有时候攻势是非常的快，就像最近的一些飙股飙得很快，一档一档就会，我们讲几乎都45度角就这样飙上去。你看像最近的华通也是这样飙上去，3083的网龙也是这样飙上去，还有很多啦，我们就不一一举例了，因为后面的个股是我们要带同学布局的，因为我们现在在布局的股票，好，第一个，因为我们普通会员资金不多，你没有关系，资金不多，我们不会买一些高价股，你不用担心，好，一些中低价的你绝对可以参与，因为中低价的个股，有时候一旦这个火种多头的火种被点燃之后，它就是喷出的速度会很快。很多人说，老师我钱不多，我可以加入你的会员吗？我说钱不多，我们有钱比较少的做法。好，我跟各位讲过，我们不挑这种高价股，好，我们挑中低价的来做。那钱资金比较多的，我们有清代的一个专属的方案。好，当把你的资金个股，我们也会做规划，会有不一样的做法。好，所以资金的大小，我们会帮你做一个最完善的规划，好，那不一样的方案让各位加入。因为 这几天很多人在询问说，欸，老师 我要多少钱才可以跟着你做，好，或者是说 AI 期货的部分。AI 期货我之前也跟各位讲，因为它是属于比较客制化的，好，因为依据你的资金部位大小做调控。当然 在今天我们会把这一波我们 AI 的操作绩效再贴出来给各位看。好，我贴就贴大概 这个礼拜吧。哦，这一两周，因为这一周我们的一个多单做的是非常漂亮，哦，大概这一周的一个喷出去的行情，我们的多单做的非常漂亮。我会在盘后、哦，再把这礼拜的一个细部的资料做出来给各位看。好，因为你把这个应该说操作交给 AI，哦，交给我们的自动下单，哦，其实你都不用烦恼。我们 这几天也很多这个 AI 的一个期货的会员加入，其实很多人心声都一样，很多都有做过期货，也都有赚过钱，当然也是有赔，也是赚赚赔赔。但为什么最后会选择我们？因为他说自己盯盘太累了，甚至是盯了这么久，看了一整天，不要讲赚钱或赔钱，能不输不赢就不错，能打平就不错。那花了这么多时间精力，就最后很可能是打平或者赔钱，那你不如什么精神精力都不用花，你只要把资金 parking 在这个程式系统里面，它自己帮你跑。说实在话，这个获利更稳定。好，我们不敢讲每天大赚，好，绝对没有这种事。但是我们期货的操作追求的是一个长期的稳定。其实大家很多现在第一波加入的，就是今年一二月加入的同学，其实目前的绩效都很稳定，在成长。好，因为它是一个。依照程式的一个逻辑去计算的系统，所以它不会有太大的变动，这个是很稳健，也是最近很多人在问。那当然资金的一个部位要多少，你们可以打电话来问。因为第一个你先问之后，因为我们还要做一些开户的手续，所以你可以先把户开好都 OK， 因为这不是说你马上打来要加入就可以，很多人很急啊，打来要汇钱马上就要做，那因为中间要开户，然后系统要设定，可能要一两天的时间，甚至多一点到2到3天都有可能。所以同学可以先来做询问，你不是说打来就要马上付钱就要做 AI， 你至少先把户头开好之类的，等你要做的时候就可以很快速的，我们系统就可以上线。因为有些投资人比较急啦，这个我能体会，因为想赚钱的心情大家都懂，只是说AI 的系统的一个部分，它会有一些开户的手续，所以说有兴趣的你可以先把相关的手续办好之后就可以很快上线。好，那当然绩效的部分我们今天会贴给各位看，我们这一波的多单，不管是它的进场点，甚至在夜盘的交易，甚至这一波的多单怎么样把它暴牢给各位看，我们 AI 的一个绩效。那股票我刚刚讲过了，好，就是资金的大小我们有不同的规划。好，这一次的中秋方案嘛，我们说请大家吃月饼，
所以你在这个符合期限加入的，我们都会送给各位一盒月这个月饼的部分，好，在前十名都有。那我们股票简讯的会员，三个月是29,800，半年是51,800，一年是88,800元。好，这是单就股票简讯一般会员的部分。好，那我会希望投资人就是说，当然了，如果你真的是对我们股海淘金团队是很有信心的，你想加入的，我说一次一年是最好的，因为很多人在前一阵子是加入三个月半年，最后都续约。好，只是说续约的优惠就没有直接比买一年来的多，因为通常我们讲嘛，你三个月要再加九个月变一年，当然这个费用会稍微贵了一些，但是你一次买一年，因为只要88,800，等一个月只要7,000多块，这个就差很多，因为三个月29,800，一个月就要10,000，这个是我是站在投资人的立场，好帮各位想。当然你说啊，老师我真的今没有钱再加入会员什么也没有关系，那你持续锁定我的直播，能帮助到各位我也很开心。好，不一定说啊一定要加入会员怎么样怎么样。如果说你当然资金许可，你也喜欢我们的操作，你希望赚更多钱的，好，那就不要考虑，赶快加入。因为有些个股的操作细部的进出，我说我们不能在这个直播上面分享，但是给我们会员的指令讯息，我们绝对是清清楚楚的。所以说接下来的行情，我只希望投资人不要再错过。就像我刚刚讲的，季线都已经站上来了，这个叫做生命线。台股都已经这个重返季线，重新站上季线了，多方的格局啊才刚要启动。那至于买哪些股票，我说你跟上来就对。好，复制网龙的模式嘛，我说他可以从30几飙到今天3位数100块，你说我们要再做下一档网龙，绝对有机会。同样30-40块的股票，也许三个月半年后，它是涨了1倍2倍，我说绝对有可能，不是不可能。最近很多的飙股都是这样子，而且以我们的口碑啊，我们过去的一个分析的一个口碑。我只能讲，机会绝对相当大。好，你跟着我们做，你要找这种标股，机会绝对相当大。不是等到看其他老师的节目标起来，每个人都在讲。我们是在还没有涨之前，先跟各位讲未来的主流，我们今日先布局。很多人是买当下的主流啊。好，现在主流是什么就买什么。就像我讲的，很多人最近前一阵子去买散热，昨天去买耀华。好，很多人昨天是去买耀华，因为昨天全市场都在讲耀华，前几天都在讲耀华，一买进去就套了。前几天很多人讲这个散热，讲泰硕，讲双红，一买进去就套了。那跟我们的做法不一样，我们的股票可能都没有人讲，我讲真的，一开始买的时候都不会有人讲。你会问我为什么知道？我说因为我们比别的团队更认真。为什么半年前这个黄奕N这个游戏网龙连发表都还没有发表？他是在这一次的上海8月份的 China Joy 展，他才发表出相关的影片。我们在今年3月就跟各位谈到网龙今年的大作就叫黄奕N，然后全市场现在都在讲哇，网龙有黄奕N的游戏，未来怎么样怎么样？我们是在半年前就跟各位讲。所以我现在带各位买的股票，你会觉得，老师这股票到底行不行呢？半年前的网龙，很多人也这样质疑我们。我说现在没有人会质疑了。但市场就是这样子，赚钱的总是少数那几个。所以或许现在100多人在看直播，但是我相信啊，真正相信我的也不到10个。好，我讲真的是如此啊。我半年前讲网龙也是100-200人看直播，但是会相信我的没有几个，因为这就是观念，投资人的观念，就一般这个叫做心理的一个投资心理学就是这样，散户常常会犯的错误啦，或者一些投资的观念，如果大家都是这么想，当然赚钱就不是少数，但是因为就是大家做不到赚钱的，为什么常常讲都是少数？我讲实在话，我现在跟各位讲，我们接下来要布局的个股。也是像半年前的网龙一样，
可能现在也不是热门的，我讲真的。但是会想买的人也不到十个，我打包票绝对不到十个。你想想半年前你听我讲网龙的时候你是什么心情，很多人说、欸、这什么烂股票 量不多，然后三十几块又没什么赚钱。很多人半年前听我讲网龙三十几块钱，是很多人是这样的想法，我讲真的。但是半年后会得到验证，其实也不到半年，大概四五个月就得到验证。我们现在也是要去做的，就是找到这些股票。一定现在去买也不会有人跟你讲，我发誓啊，绝对不会有人跟你讲，因为我到台面上没有，现在还没有分析师在讲我手上一些股票。等到很多人讲的时候，我就不喜欢了。我这人就这样，很多人讲，我说那都高点了，或者是已经太多人讲，你也不用来看我节目，自己买就好。我们现在要买的就是绝对是在底部的个股。所以说在这一次，尤其在今天，因为我们这一波太多新会员加入，我为什么说要提早出手？因为有时候营收好坏消息一公布，有时候股票上去也很快，所以在今天我希望投资人能够陆续赶快跟上来跟着我们做，好，把握好今天的中秋专案，好，因为我说这次的中秋专案嘛，这个请各位吃月饼。好，那我们三个月的简讯会员29800，半年51800，一年88800，因为我说今天会买股票，好，就在等一下直播结束之后，我们在1:30收盘前会带新进的同学在布局，因为我们旧会员都已经卡位好了，但是新会员还没有。但是你放心，就像我讲，全新的股票在底部区的个股，我会带各位去卡位。那我们的咨询专线0800615588，好，不管你有多忙啊，好，至少先卡位好我们的优惠的方案，因为还有名额限制，甚至是说在今天我们布局的股票你想跟上来的，你一定要先来卡位好，这样我们才有办法帮助到你，才知道你在哪里。好，那在直播结束的时候，不管你在 LINE at 或者是直接打电话做一个询问，好，我们都会陆续赶快带你上车。那最后祝投资人周末愉快，拜拜。本公司与所推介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右上角的订阅内容。点它用力的按下去，我们精彩的分析内容你也想收看的，在左下角可以观看到过去的一个记录影片，想要提问留言区的部分就是给大家发问的地方，当然千万不要忘了铃铛一定要记得按下去，才能第一时间收看到最及时的资讯跟影片。